夏天这么热，天天待在空调房里不敢出来，那么这期适合周末2天的亲子遛娃玩水线路，你可得认真看看了。反正我是上周刚刚带着2岁的女儿去体验了一把。这次出行的目的地呢是桐庐，正所谓有山就有沟，有沟就有水，有水这桐庐就允许你下水玩，这一点必须要给桐庐点赞。讲解游玩攻略之前呀，郑重提醒一下，来了请不要烧烤，买点肯德基、麦当劳啥的，吃好垃圾带走是最合适的。烧烤不论你怎么烤，滴落的油、没烧完的碳肯定都会污染环境。另外，产生所有的垃圾请带走的干干净净。好了，言归正传，因为是2天1晚，最重要的问题自然是确定一下桐庐的住宿了。这不研究不知道，一研究还真吓一跳。在这7、8月份的炎热夏季，桐庐方便玩水的民宿可谓是一房难求。5、600的民宿条件真心看不上，上千的民宿倒是挺满意。关键呢，你还订不着房。上千1晚的民宿有一说一啊，价格是真的贵了。真的，我这个脑子现在梦的一片一片全是星星，真的。看来平头哥赚米的能力还是不够啊，需要继续修行。县城好点的星级酒店呢，周末价格也是蹭的涨了。哎呀，我。那么最终我选择了稍微偏一点的桐庐中房商务酒店，超大的江景房无遮挡，小朋友玩开心了就坐到窗边看船，不肯睡觉。这样的房间也才400多1晚。1楼大堂有小超市，停车场呢有地下室，还含早餐，就别要啥自行车了。订好酒店，再就是确定自驾的线路和玩水的地点了。通过攻略图可以看到，整体自驾的线路和去年做的桐庐220省道线路基本是重合的。今年的玩法里增加了很多的玩水地点和小贴士，顺便加上了我推荐的酒店和吃饭的地方。如果你也喜欢周末自驾出行游玩，特别是喜欢公路旅行的，平头哥已经把江浙皖3省的知名景观公路和自驾玩法打包做成了合集，现在有37条攻略图，加新更新的这一期桐庐玩水攻略，共计是38条自驾线路图。评论区就可以点击购买合集。沿着红色线路自驾一圈呢，刚好是125公里，强度不算很大，适合周末2天去游玩。绿色支线呢也有一些知名的景点，怕无聊的也可以选择1、2个玩一玩。周末从苏州出发，我们当时是直奔酒店的，从 G25 长深高速的丰川出口下高速，办好入住，让小孩休息一下睡一觉，等到下午4点钟之后没有那么晒了，就可以出门去玩水了。这里多说一句，杭州绕城是真心堵啊，来的时候走北边，回去的时候走南边，没有一次逃过堵车的命。周六来桐庐距离远的，当天不玩水直接住下来也可以，或者是高铁过来之后落地租车自驾也非常方便。桐庐高铁站就有1嗨租车。晚餐推荐桐庐的老太婆饭庄姚宁路店，好吃呢是非常好吃的，停车位就需要碰运气了，有时候遇不到停车位，只能停得比较远一些。而且这家饭店基本上饭点都是要排队的，我们当时到了8点钟，依旧还是在排队的状态。自驾线路要说的内容也不少，从201省道到转入不走隧道的老20省道，再到柴雅线和中国诗人小镇的沿途游玩攻略，内容太多了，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讲解了。还没关注的，记得关注一下平头哥，方便接收到下期自驾线路的具体攻略视频哦。